欢迎回到前面100，刚刚说到呢，现在帮你抓药啊，内资转战当药神，谁可以抓出下一档的耀华药，或是呢今年最标的明基医啊？立刻请冠清上来告诉大家，刚刚除了讲到那些指标人气的新生技尖兵股之外，还有哪些最近啊，我们也开始发现蛮会涨的，而且这些个股就算台股如果来个反弹，它拉回反而拉回要找机会点的，的确没有错啊。刚刚那一部分的分类就是投信有买的，对不对？这部分是投信没有买，但是呢，我们看到其实它也有题材，甚至包括外资也有琢磨的一些股票。那当然这些公司一定有它题材，不然的话大家怎么敢去买这些股票呢？其实我们看到像第一档部分，其实最近也是很红的，叫做泰福啊，它所做的叫做生物相似药 TX05啊，最近临床数据不错，所以这个法人去预估8月会取得药证哦，所以呢8月份看很快了，现在已经都6月份了嘛，对不对？你看到其实上周法人主要都是外资买，因为投信一张都没有买，买了1718张。外资会买这种生技小股也很奇怪啊，可见他们可能假外资或者是什么样的情况，对不对？他上个礼拜台股跌成这样，他居然涨成这样，他这样走法的，对不对？今天要不是啊，这个盘价太烂了，不然的话，我相信他也不会这样掉下来，对吧？它是整个垂直上去的，所以很可能真的有机会，可能8月份就可能拿到药证，大家在做这个题材，甚至不过也有传说7月份可能会现增啊，所以这边。再追的话，我觉得是不要再去追了啦，因为毕竟已经涨差不多了，对不对？那当然，刚刚这一个明基医嘛，这也是今年涨幅最多的生技股之一。它最主要为什么涨那么多？其实原因就在哪里？它第一季赚了1.97元，是没有人想象得到啊！你营收什么都看不出来，第一季营收普普而已，那是业外认列的关系啊。所以呢，这个他去公布这个4月份、5月份的一个获利，就是0.0几块，所以差别很大。所以你看到他最近法人反而是减码，因为他喷出了好大一段。来看看这一段哦，今年最标的。生技股哈，医材股，它不是药啊，它是医材哇，它可以从4、5月开始发动，然后冲到84块，当时才30几块，的确没有错。这附近大概就是它公布财报的时候，我们刚刚讲到嘛，第一季1.97元，一公布完之后拉完，不够，还在继续拉这一段，因为如果说1.97元，那时候到52块钱，好像还很便宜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刚刚可以跟大家讲说，如果你去注意看，它事实上4月份、5月份它有公布的一个 EPS， 剩下0.0几而已，所以这里再追上去的话，是不是有风险？这可能就要去考虑到这样的问题。也就是说，因为这样的关系，我们看到事实上外资好像是法人部分啊，其实好像是应该这边好像比较没有追上去的感觉。好，这是我们看到明基医的部分哦，当然也是在今天有一度创高，对，创新高到84块，今年最标股。另外呢，北极星药业哦，这个名字很有意思啊，对不对？这不是北斗七，是北极星。而且其实你要注意到，我们这边是讲到说，除了它的肝癌3期在临床启动之外，董事其中有一个叫杨玉明，这是旅美的生技大佬。不过他有一个董事更有名，叫陈贤哲。这一位仁兄呢，就是松汉的老板。不过松汉老板你可能不知道啊，这个可能。讲到这个 Room Video， 这个呢，在美国曾经在疫情之间飙涨了好几倍的那个 Room Video， 它本来是大股东之一哦，他赚翻了。结果他把这一笔钱呢，据说就是来投资，最后来投资什么？北极星药业。这家公司本来是快要倒掉的公司，有兴趣的我们去 Google 看就知道了。最近刚挂牌之后，股价现在是105.5元啊。然后呢，我们看到其实最近以来，投信应该说这是外资法人买超了在303张左右。事实上你可以看到，它都是具有题材的，甚至包括我们看到这一档股票叫共信，这是新贵的股票，它肝癌药呢叫 PTS 的302，事实上最近在申请中国大陆的 NDA， 就是所谓的新药的药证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新闻是所谓的动物的抗肿瘤新药开始启动田间试验。其实我们看到，当然法人是没有动作，没错，但是你看到公司其实都没有营收，也都没有赚钱，股价为什么在259.5元？也是这高价股。对。这就是表示可能后面呢会有一些让你不知道的题材，而且它这家公司的关系应该怎么讲？跟中国关系非常的好。好，那如果也来看哦，当然呢，这些股价的价格跟前一页比较低价一点的，但是操作上如果真的是只能选个1、2档，你会挑谁？其实我认为是这一档可能要等拉回再买啦，对不对？但这一档股票其实想象空间很大，就是北极星药业。那如果新贵的话，可能是共信，因为万一它真的 PTS 302申请中国大陆的 NDA 一过的话，股价或许就不是这个样子了。哦，好，都是肝癌药的相关药品都是药品的概念，是不是新的药神股啊？好，谢谢冠清，那就提供给大家从新生技股的尖兵当中去挑股。另外呢，来看看，如果真的有很多个股真的就在台股修正当中可以逆势抗跌，真金不怕火炼啊，这些个股在哪里？现在真的可以挑吗？还是说真的要挑有条件呢？
相信一定不是大型股，一定不是龙头股，因为现在外资还在卖杀当中啊。对，这时候怎么挑？真金不怕火炼股追出来。好，原则上我觉得大概3个条件啊，这就是我目前观察整个盘面股市比较抗跌的有一些选股的一个条件。第一个是基本面的一个看法，原则上啦，我会去挑第一季获利不错的个股，这是大方向，原则上是这样，就是它可能优于市场上的预期，这是第一个。当然财报是代表过去，我觉得下一个这个更重要，就是下半年的展望是乐观，我觉得这个是更重要的，就是说你看过去财报它是 OK， 这是你比较有信心，但是对于 H2 的看法是好的，好像我刚刚巨米追踪到什么货柜航运，就很明显，就下半年大家都是看保守的，所以你看股价就是最近跌得蛮惨的，所以下半年看法不错的产业啊，我觉得这个你可以纳入观察。那筹码面的部分呢，因为最近虽然我们谈到可能外资投信几乎都在卖，但是如果最近这1-2周法人就是外资或投信愿意买的，那你可以特别去观察他们为什么在现阶段还会去买这些公司。那第二个，我觉得从筹码面还有一个是融资。虽然上礼拜2天融资就减了100亿，但你去看哦，有一些个股融资却逆势增，这是不是聪明钱？对，因为大部分嘛，我们知道最近吓都吓跑了100多亿，谁敢进来？对，因为多数融资砍出来，我们大概知道可能一些散户断头的，但是现在资增的很有可能就是我们俗称叫做主力的融资，这些大户有可能，我们可以这样合理的推测，所以融资增，然后这个股价还抗跌的，那可能背后我觉得可以去考虑看看。好，所以看起来一定不是大型股。对，就股本啦，股本我觉得当然我觉得大概就是10亿上下，你说个位数，但虽然大家会觉得说股本小。所以比较投机啊等等，但是有时候市场就是这样，这个行情你可能真的不能挑大型股，所以抢反人真的只能抢投机了。我觉得，因为大型股真的最近跌很深的，就是在大型股身上，所以我觉得大概这3个条件是我觉得给投资朋友作为一个目前选股的参考。好，可不可以摸啊？可不可以摸底？也许这些个股呢，至少不管是钱啊，聪明钱有没有先进来啊？谁敢先进来？还有是不是真的比较会动的？对，比较可以留意。但是呢，抓出来了有哪些？好，第一个我抓到这个低轨卫星的森达科，好，它第一季赚了0.7亿元，年增率是57%，不错。那外资投信这5个交易日买了1778张，有买。那下半年的一个展望，因为它主要做低轨卫星的产品，那有新的这个产品下半年要出货，之前这个股东会老板的看法也很乐观，好，所以它的形态蛮强的。我们看一下 K 线哦，这就是刚刚谈到它是抗跌的，对不对？你看过去看这2周就知道了，你不管买在哪个位置，其实现在你几乎啦都是赚钱的，然后法人最近也跳进来，好，所以这个形态上就是蛮强势。那原则上这种个股，我会建议，因为从过去的轨迹来看。有回到这个10日线，我觉得是一个蛮好的进场时机。10日线169，对，差不多这个作为支撑参考。季线都有上去，均线、短均期都是多方排列。对，这是低轨卫星森达科。好，再来第二个是正基，好，它是5月底刚挂牌的，它是做联网模组的，它第一季赚了2.42块，年增120%。外资投信最近这5个交易日买了1200张。那它在下半年的看法就是说 ，WiFi 6这种比较高单价的产品，营收的占比从去年大概30%。今年可以成长到50%，所以你看它的获利为什么会大增了1倍？我觉得这种比较高单价的产品出货是增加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正基的 K 线哦。那形态来说，这个很漂亮，打了一个底之后，尤其在过去这2周，你可以看到几乎这个红 K 比黑 K 还多，而且5日、10日月线是翻扬向上啊。对，对，所以我会建议，刚好目前这个位置10日均线141。好，差不多是它这一波蛮重要的支撑。是，我觉得这个地方法人也进来的情况之下，再加上形态是蛮强的，也可以去做留意。OK， 再来看看哦，刚刚这几个都是低轨卫星、WiFi 6、网通的哦，都网通。第一有题材，第二股本小，还有呢法人买，另外呢外资没有卖它，还买它。对，重点它也不会被外资盯上，它不是大型股。没错，对。好，这2个条件可以看到。再来，赚钱做工具机的，那它第一季赚1.49块，年增48%，表现也不错。这10个交易日外资买了3588张。那我觉得它在目前来讲是在车用这一块的工具机的一个阶段还不错，几乎都已经买到第3季，甚至接近年底的部分。我们看一下它的 K 线。你看它的形态，就是没什么跌，对，跟大盘完全不同，对。然后外资这样子买，好，那我们发现到月线当然是它前一波最低有测到，但是大部分蓝色这条大概10日线、5日线的位置，46.7块，对，46.7块，我觉得差不多。以这样的一个法人这样的买法，代表说他也是看好它，因为这种个股其实你也知道，它过去都没涨到，是最近这1个月才涨。像这样的个股，如果是
再回测以月线当最好的买点，还是说10日线就该接手了？月线当然是最好，但是你要看有没有这个运气，对，有没有运气接到？因为你看，即便今天台股整个卖压更重，它都没有回撤到月线甚至前低，所以代表说，其实这个地方来讲，大概以前几天的平均价位，可能大概46。这个地方差不多也是10日线46块，对，46块、46块5，我觉得作为一个支撑参考。好，这是我们看赚钱哦，这也算是工具机传产的类股。好，宝一是做航太的，好，它比较特别，我抓出来就是它第一季是没有获利的，但是我抓它的原因是说，第一个融资有增，怪怪的，对，那第二个就是我刚刚有谈到一点，下半年，好，就是未来展望，我觉得更重要，因为航太产业是呈现是复苏，我觉得这个是可以确认的，对，所以说它的订单市场比较有一个期待性，然后再加上之前都没有涨过，你看之前在这边整理了这么久都没有涨到，而且也是上礼拜突然冲上来了。对，而且比较特别就是因为它股本真的很小啊，当然操作上我觉得这个地方当然你明天不要去追高，不过你可以看到就是说这种小股本的公司融资增量出来之后，它2天上礼拜5说攻涨停，今天还可以攻涨停，所以这就是我觉得就是说有一些基期够低的个股，一旦它反弹上来之后，其实它还是能够逆势抗跌。如果像这样的个股，当然冲得很飙嘛，因为很像火箭上升。怎么在这时候去找买点？因为这等于是明后天你可能就看着它上去，但是你越上去越不敢追啊。如果他真的明天又在跳空开高，那可能真的我觉得就跟他无缘了，就祝福他，对，我们就跟他无缘。如果他有拉回，我觉得观察个1-2天。然后5日线因为会勾脚上来嘛，好，那最近过1-2天5日线会勾脚上来。如果说它的人气还在的话，那我觉得不妨就抢短线上有测5日线再试试看，或许有机会再上。好，这一档个股要艺高人胆大一点，对，这2天飙比较凶哦。好，这个是金桥啊，因为它第一季赚0.04是亏转盈，这10个交易日融资也逆势增了2000多张。好，那可能以下半年题材来看，因为它的传输线有打入到 VR、AR 的领域，算是市场也有给它比较转机的一个期待。它也是最近亮出来，那盘中可能当冲量也比较大。不过你可以看到，如果说你过去这1-2周去买这种股票，其实到目前为止都还是赚钱。好，就是真金不怕火炼，你看，对，就在这样的股灾压力当中，居然还逆势冲高。好，这些个股抓出来。告诉大家到底涨什么条件、什么理由，还有做什么的展望啊，帮您做整理。但是呢，今天的外资还是卖台股卖了85亿，好，当然跟上礼拜5卖超缩小很多了。其实已经比我在早盘预期来的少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今天跌200多点，这样下来，最后还收最低。对，居然不是外资杀的，很特别哦。今天会不会又是杀融资？我觉得非常有可能。好，那我们看看外资今天买什么哈。外资买超第1名，好，当然还是反一啦。今天买好多哦，18万张的反一，还在很用力的避险。对，但是呢，他买进了跌升的群创面板股。但是我们发现很特别哦，兆丰金、台新金、第一金、中信金、台企银。金融股今天其实蛮多个股是跌破低的，对，怎么外资买超前10名里头有1半是金融？我觉得有2个因素啦。第一个，金融是原先是更早下跌的，可能我们常讲有时候先下跌的会不会先止跌，外资回补。第二个就是说，如果真的外资现在要买，你说避险的族群来看，电子可能看起来卖压很重，金融相对来说我们会视它为避险性的比较标的。所以看起来你看避险为主嘛，第1名嘛。反一嘛，所以很明显，他买的其实都是避险用的。对。那避险就要买跌最深的，所以金融股的部分，对，相对我觉得比电子股它是安全啦。可是这些金融股也很特别哦，我发现到他们蛮多是属于消金这一块的。对。这跟金融股这一波下跌的没影响的。我觉得应该并不能说没影响，而是说可能在价位上，甚至它的股净比有些跌得比较深之后，那外资在这个地方会抢，因为都不算是像富邦、国泰那种龙头指标，但可能还是提款的标的会居多，那可能转进一些相对来说消金类或者比较中低价的金控股。好，那我们看看这是金融股的部分哦，这外资有买，那外资卖呢？今天卖超什么？第1名是星光金，看起来还是有一点寿险压力了哈。另外呢，卖联电、卖台积电，情有可原，金元双雄。卖中钢、卖阳明、卖华兴，蛮多是最近准备要除权息的哈，尤其是像华兴明天要除息，然后呢联电啦甚至最近阳明啊也准备要除权息。外资在这时候气息卖压原来是外资啊，今天外资干的啊！待会回到现场，我们就来看看外资卖这些个股，这些个股还会继续再跌吗？那这些个股，尤其是航运股的部分，跌到这里到底度过了这个暴风圈了没有？马上回来告诉你。